看你那嘴巴吃的，你可长点心吧，你都快200来斤了，我喂猪也没有这么快呀。哎呦喂，爸，拿那么多肉干啥呀？我把这个牛泡腿全给它分割了，做那牛肉干。真的吗？哇塞，这肉啊，太漂亮了吧！哎呀妈呀，这个是正儿八经草原上的那个溜达牛，你看这膘，比你都肥实。哎呦我天！哎呦喂，这牛大骨也太棒了，爸！看看这个牛大骨，我是专门给你留的呀。爸，你对我也太好了，我喜欢吃酱大骨。你等我啃完之后，这个牛大骨我专门留着削你，让我嘚瑟。你看这棒吗？爸，这可是牛腱子啊！什么馅都得成牛干了。这牛肉看着也太香了。火锅、烤肉、牛排，哎，一帮垃圾！你不好干活，你就知道吃。这小牛肉干晾完了得老漂亮了，得呀。哎呀，这刀工可以啊，爸！我啥不行啊？我就生孩子我生不了。那牛都飞天上去了。干啥的？可不要切完，葱姜一腌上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俩这啥造型啊？你来切试试，你要切你也来。葱姜放里头开腌呐，酱油放里头，花椒面子搞里头，放点本地的白酒。这香味已经上来了。哇！不是你俩洗手了吗？没洗啊！你不要吃了，坨全给它这样式穿上一晾就那行了。佳慧，我针你给我啊！找不到就妈，我这啥？你这个针你给我。天了，哎，好嘞，来了，来抻，妥了，晾它7、4、5、6、7、8天就开烤，晾5天了，那个差不多拿来帮我把那头看。这下牛肉干自由了。妥了，你8俩月就那个吃它了，开烤啊！哇塞，滋冒油啊！你看，哇！不是爸，你这么多牛肉干得烤到啥时候啊？我这是纯手工的古法工艺。我看他是古董工艺。你是不是嫌我听不着？你还想不想吃呢？这波熟了。哇塞，终于可以吃了，吃吧，看我这。哇塞！你看你那嘴巴吃的，你可长点心吧，你都快200来斤了，我喂猪也没有这么快呀。为了让粉丝吃到正宗的内蒙牛肉干，老丈人带着南方女婿直接赶到牛肉干的生产地乌兰察布，凭借老丈人的坚持不懈，终于把价值将近200块1斤的牛肉干硬生生的谈到了半价。当老丈人报出价格的一瞬间，粉丝们惊讶不已，纷纷抢购。哇，咋这也太香了！正儿八经草原上风干牛肉干，正儿八经的我们草原上牛肉做的，牛的前后腿有手工分割，配料很干净，没有添加和防腐。3斤的鲜牛肉才能出1斤。你看它这纹理，它能撕出丝儿来了。只有牛腿肉才能撕出那个纹理来。大伙吃健康，吃个放心。你慢慢嚼，你慢慢品，那味道贼拉。内蒙古当地去买1斤牛肉干，你也得个180多块钱。今天我让你用买1包价，89个牛拍单，我得发2大包，拍一单你尝尝。